开了一部分了。那其实这个引擎真的非常的好，看看里面，除了刚刚的那些粉尘之外啊，他妈的基本上完全没有刮痕呢。看看这活塞，里面是光滑的，状态棒。非常的漂亮的一颗活塞，尽量我想办法把它拍的画面拍得好一点，但是真的有点难度。算是稀奇，